7月15号，唐嫣在微博上晒照并配文，存货一张，照片里唐嫣反戴棒球帽坐在滑板上，读着嘴唇十分俏皮可爱。细心的网友将位于照片角落里的唐嫣放大，发现她在手肘、手腕和膝盖处都戴着护具，模样颇专业。网友评论，滑板糖好可爱，求滑板少女视频，把其他存货都交出来吧。之前有网友爆料唐嫣正在美国洛杉矶考驾照，从曝光的照片来看，唐嫣端坐在驾驶室里，旁边的确坐了一位像教练的师傅。唐嫣一身素颜打扮，看上去神情专注，心情十分不错。不过有网友指出，去年7月开始，美国规定有绿卡的或者是他们国籍的才能考当地驾照。如果按照这些规定，唐嫣目前已经拥有了美国绿卡或者美国国籍。不过也有网友指出，唐嫣很早就有国内驾照了，平常经常自己开车，这几张又不一定真在考驾照，也可能剧情需要。期待我们唐嫣正在洛杉矶拍摄的《归去来》，期待我们的萧青。还有网友指出，明星考驾照去国外，主要是担心在国内考围观的人太多了。